缺席的父母到底在孩子的未来会长出什么样子，他那个连结感找不到的时候的那个孤寂感。这个孩子，我记得这个男生呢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有才华的人。他结婚之后，我也觉得他也找到一个对象，是我们外观上看起来条件也很好的人，就如同这样，曾经他的家长期的他对爸爸是没有任何印记，然后妈妈又很忙，因为要带三个小孩，所以非常忙碌。那他长大之后，我说了，我本来认为说他就会开始找到自己的归属，而且是很早的结婚，但是有一件事情找到了一个刚好一个破口，那个破口是什么？他成为爸爸，他突然很害怕，他发现他没有办法当一个爸爸，因为他没有任何的一个形象，觉得应该要怎么当爸爸，而且他也很担心他会伤害到这个孩子。然后呢，他就因此就开始离家，然后他太太无法理解，你不是期待有一个你想象中的 家，有然后有一个完整的家，为什么当孩子生出来之后，你开始惶恐？然后他完全无法理解他的所有作为。从那之后，他就离家了十几年。他就在重蹈覆辙啊！是，然后他就四处流浪。他不就在复制一个他，一个那样子孤单长大的另外的一个父亲缺席的小孩吗？对。然后他后来就不敢在任何一个关系里长久的停留在那个关系里，他就不断的流浪，无论是关系的流浪或住处的流浪，他就一直在流浪。所以他那个孤独感，我觉得就让我特别深刻的感受到，就是如果他能够找到他自己的连结，也许他可能会找到他自己吧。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一个父亲缺席，可是我不知道这样子讲会不会让你们更不舒服。因为我爸爸就生病嘛，生病我就是没有办法，好像我这样子就是比较容易过去吗？不一样的不容易，因为生病这种事情，你会觉得说他并没有选择离开你，可是在可以选择的时候，就是然后后，但是他走开，那个叫走开。那通常这种人的心里面自我价值的底层有很大的危机。人其实生出来自我价值都是从父母或最亲近的养育者开始建立的，这两个人哈要被你折磨，然后被你弄得团团转，帮你把屎把尿，然后不离不弃。人在这种折磨里面有点安心，开始一点一点肯定说，我有一点值得，不然他们怎么会愿意这样弄我吃穿，然后一直给我钱或养我或什么。可是这个东西你知道在很多家庭里面是不完备的，所以这些孩子他底层，我刚刚说他可以用很多方法去垫上面的东西，可是他的底层永远都会有一个自我价值的脆弱感。当然不过这个也是可以超越跟治愈的，比方刚才赖律师提到的那一个男性，临床上我们遇到过很多这样子的人。其实美人姐刚刚说，美人姐就道破一语道破说，你就正在复制嘛。那可是他们就不知道，他们真的就觉得好像身不由己，然后就是怕他所怕的，逃他所想逃的。可是必须要一个很安全的关系里面，也许他的太太必须被这种惊吓震惊之后要冷静下来，要能够拉住他，让他知道说不，没有什么会被复制，除非你走开，你走开才是复制。然后慢慢的让他觉得说我对你是有信心的，然后我是需要你。因为在这种重要的关卡，那种我不被需要的感觉会出来哦。那赖律师刚刚讲的是表面嘛，我们常挖进去以后，他底层有一个感觉其实是什么？太太有了小孩之后，全心全意的在照顾小孩。对，所以其实他表层是说，我觉得我可能对小孩会有不好影响，我不知道这样东西。可是最底层是他觉得他要被他老婆抛弃一次。那这两个加起来，可能假以时日，他成熟的时候，也许是可以创造出一个新的父亲。是。